你有多久没有像这样接到一个坐下来好好做的访谈了？蛮久了吧，2、3年了吧。我们随时开始吗？随时开始。朱孝天采访。你会觉得现在的你失忆吗？失忆？我觉得我一直都很失忆，不管是什么状态里面，我没有真的觉得得意过。你永远都在成长。你对自己的现状满意吗？消失的21年，你去哪里？你觉得自己是一个优秀的演员？发的专辑都没人听，你难过吗？你孤独吗？你为什么没有朋友？西门成就了你，还是你成就了西门？看到当年的 F4 依然活跃在娱乐圈，你羡慕吗？朋友们，大家欢迎 F4！ 恭喜你，我一直都很自豪。可你曾经也是一身8个 LV 的人。刚走红的那几年的确钱进来的比较多，我就有一些报复性的消费，是这就是一个商业法则。如果今天我因为做经济舱被人家看到了，人家可能会就说，哇，他怎么会混得那么差，他去做经济舱。可是明明经济舱就很实惠啊，我也有我的痛苦。我觉得钱从来没有带给我安全感，我从来没有过。对，我爸爸是非常有钱的，他就是年轻的时候经商有赚很多钱，一个晚上之间什么都没有。然后我妈妈也是一个晚上什么都没有。比如说我那天没有戴口罩，然后就来一个人就一直要跟我说话，我就然后默默就把口罩戴回来，就戴起来，然后他还要一直讲，讲到走了离开，他还要你加油，我都不知道他加油什么事。一是为了降温，二是让空气跟茶水在你的嘴里面去碰撞，然后它就更能把那个茶的甘甜味引发出来。20岁说话的时候会少掉很多顾虑，这个为我加油的这个粉丝其实一定也是心里很难过的，虽然我的本意不是那样子。那如果我现在到我这个年纪再处理这个事情的话，可能他再来跟我加油的时候，我就会说啊，小声一点，我们不要引起大家的注意。来来来，我给你一张签名照。这就是20岁跟40岁的不同吧？我觉得应该是这个样子。所以你说他是圆吗？他也不是圆什么，更多的是不想因为自己的大意而去伤害别人。大家会觉得哇，那么风光的一个人，但是你反映出的情绪都是那个时候是你最痛苦的，不开心啊，超级不开心。我不想做啊，可是你不想做，人家其他人想做啊。而且你刚刚用了一个关字，把你关在酒店里，哪里都去不了，我都回到南京了。我南京人嘛，我爷爷老跟我说玄武湖多好什么，我就住玄武湖旁边，只能在酒店楼上看一眼。对，好多地方连酒店的大堂都没见过。大家喜欢你是一种开心，可是过于关注跟过于喜欢的时候，其实 是很痛苦。大概从25、26岁开始，我跟公司说，我说我一年只干半年。是什么事情发生了让你突然有这样的转变？因为我突然发现我入这行的初衷并没有达到。是什么初衷？追求更好的生活。现在回过头再看，你清楚这一切是在扼杀自己的职业生涯吗？我一直都知道啊，其实你当时选择的时候就知道，我就知道了。对啊，我曾经在那个状态下的时候，生日被要求做这个粉丝见面会，唱歌跳舞给他们看，然后把我弄得非常之沮丧。我生日为什么我要出来工作？可是我现在这个状态，我觉得哦，今天是我生日，出来跟你们聊聊没有关系。对，当你很想把最真实的一面翻给人家去看的时候，人家未必会他想要或是感激这个东西。对，打个比方，其实我就是一个邋遢的大叔啊，我很自在也很真诚，可是观众并不想看这样的人，对吧？所以我只能早起化妆，头发弄得高高的。因为工作的事情真的是这10年的大叔习惯，我现在真的是很低潮。你看一年多没有收入，哪一个男人一年多没有收入自己心里面会受不了？不是说我还有没有钱，是我的价值呢？我的价值呢？
你对现状满意吗？之前我觉得人生这样就好了，每个周末去接个商演。然后这个疫情下来以后，就是我本来花了七八年建立的生活突然不一样，然后我就会开始反思自己，没有做事的状态，就是我找不到自己的价值啊。我觉得身为男人很糟糕的是这一点。可以实现你的价值感吗？音乐我也会重新再做。我以前做音乐我很不开心，因为都说唱片公司控制。我上一张专辑我也找到一个自己的风格。你上一张专辑的成绩你满意吗？不满意啊。对啊，等于淹没在 人海中。有没有怀疑过自己的唱法，自己的声乐能力就是没有那么强的市场竞争力？说真的，我没有办法去评断我自己到底是好还是不好。我觉得听音乐是一件很主观的事情，做这种事情的话，你的追求不应该是在说我拿多少奖或是我受到多少认可，而是你抚慰了多少人心。哪怕它不是很大众的东西，但是有一个人在某一刻听了这个东西，他得到了安慰，那就对了。所以 你上张专辑有人给你一些正面反馈了吗？有啊，嗯，当然有啊。是什么样的人？身边的人。对啊，但是我觉得这个不重要了，重要的是下一个怎么做。嗯。西门，你怎么来了？刚好经过附近，就顺道过来看看你。怎么了？可是我好累，我们明天再去好不好？我们在说我们要把那个何云志追到手，不让他缠着阿四啊。我是一个好男人，但我不是一个好人。对我来说，每个女人的保存期限只有一个礼拜。做演员可以实现你的价值感吗？其实当时也没有真的很会演戏，就是照着导演的要求，照着摄影师的要求去做这件事情，然后得到了很大的认可。因为到后来拍戏找我的都是同样的角色，就是霸道总裁啊，然后演明星啊，演富家少爷什么。那你在北电学习期间有学到什么新的东西吗？有有，这是我第一次认知到就是演员是可以系统培训的。其实那一阵子对戏已经没有什么热忱了，但是因为同学他们都是比较年轻，然后想要做这一行的，所以他们就很有热忱，然后看到就会再重新思考自己的状态，然后重新再找回对戏的热忱这样。但是好像在北电之后反而没有特别多大的制作找到你了。这种东西随缘，对不对？流星花园也不是我找来的，楚留香也不是我找来的。我是觉得把自己的状态重新找回来，那可能就会有相应的机会，就会来这样。我后来跑到对外经贸大学，然后拿了一个零售管理的硕士，在那里学会了做生意。然后这就是我的店，叫九号。我从印度带回来的，然后还有一些从日本带回来的工艺品。所以上一次有人在这里买东西是什么时候？三年前吧。就是这个人我感觉他不是真的喜欢或不真的懂的，我就不大想卖给他这样。所以来这里的人要有故事你才愿意卖？不是，不是来这里要有故事，是来这里要愿意听我说故事我才会卖给他。对，一个艺人反而在这个阶段去学这个东西了，好像偏离了自己原本的主要职业。可是我觉得身为一个人来说，我只是回到了一个社会正常人应该有的一个轨迹。我去食堂吃饭，我觉得哦，又便宜又干净又好吃，大家也不会这么的去把你当成异类或者是什么。那种感觉就是当艺人不大可能感受得到，因为大部分人接触你一定是有一定程度的所谓的交换吧。大家意识到你从30岁之后慢慢工作量没有这么多的时候，会有人
回过来问你说，啸天你怎么了，需要帮忙吗？没有耶，没有。那你有去求助谁吗？我也没有，我是摩羯座的。摩羯座其实这辈子就是两句话，一句是干你屁事，另外一句是干我屁事。那25岁时你关系最铁的三个朋友是谁？没有耶，没有关系最铁的朋友。那现在43岁的你能讲出三个关系最铁的朋友吗？我老婆算一个吧。没了。我从小到大没有认真在一个地方待过，就我今年43岁，我搬家的次数在40次左右，交到朋友，但是你最后都变成说因为环境不大可能有联系或是怎么样，所以就变成说我跟任何人交朋友都很淡。你辜负过别人吗？肯定有啊。我曾经有一档戏在拍的时候，这个服装师就对我特别的不友善，我就是搞不清楚为什么。后来我认真问他，我说我们以前有碰过吗？他说有。我就问他，我是不是有伤害过你？他说对。我根本不记得这个事情，我根本不记得发生，我根本不记得这个人。然后那一刻我突然觉得我很糟糕。你觉得人需要友情吗？我觉得需要，但是你不能把这件事情当成是一个很重要的东西。亲情能成为你的寄托吗？你年轻时这么痛苦，会和爸妈讲述吗？不会，我跟家人就更淡了。我去算命的时候，人家说我这个命叫孤亲。然后我爸好一点，是他年纪大了以后，他大概我18、19岁的时候吧，他有一天跟我说，我不做你爸爸，我做你朋友，那我们还稍微能够相处。24、25岁的时候，我爸就走了。你的宠物能成为你的情感寄托吗？从来没有把这些宠物当成是我的，我的概念里面没有我的这件事情。如果中间有谁更爱你们，对你更好，你就去。所以我的狗常常都是我自己养了一阵子送掉，养了一阵子送掉，只有两只养到底，然后去年都走掉了。那它走的时候，相当于你很重要的情感寄托是断掉了。但是我看得蛮淡的，因为我之前在宠物店上班的时候就常常碰到这种事情。所以我老婆听不大懂。那在遇到你老婆之前，很长一段时间你是没有很强烈的情感联系的？没有，甚至我可以跟你说，我跟我老婆刚在一起的前几年也没有那么强烈的联系。我觉得只是谈个恋爱，它是可以结束的一件事情。有一次我们可能吵得比较凶，然后我就觉得算了，不要，那结婚前的事情。可是他的回馈是，可是我对你觉得我们应该就是一辈子啊。然后我就会觉得说，哇，那我也不能这个样子，我也必须要去改变。你哪一刻意识到你对他也很认真？我有一次说了一个，哎，老婆，我们之前去哪里，那个好开心啊，什么什么。我老婆就说了一句，我没有跟你去过那个地方。然后我就那一刻我突然理解，我说，哎，那这样子真的很，就是其实是好事。为什么？因为我现在只要是有好的记忆都觉得是跟你，那是因为他爱我。如果他不爱我，他才不会接受这种答案。准备出发，全程4.5公里。你一生在很多城市兜兜转转。就我今年43岁，我搬家的次数在40次左右。我属马的，我跟你讲，属马的人都是这样的，不大可能在一个地方待着，就是必须要一直动来动去。我又偏航了。你离开台湾来到内地，然后朋友没有那么多，不生小孩，就是你跟妻子两个人，说难听点，你们无法控制你们谁离开的速度。你会担心将来有一天自己陷入一个很孤独的状态？就是说我现在跟他说，我一定要很注重我的身体，因为我如果一倒，
他根本扛不动我，我还能扛得动他。这个事情我会希望是他先走，然后剩下我来面对这些事情。我暂停一下，我答应我老公唱给他听，角度好一点。嗨。请留给我保护，披着那烟火，我会替你都赶走。灿烂的夜，只能点缀感情。如果我沉默，因为我真的爱你，牵你手，跟着我走。梦再大又怎样，你有了我再也不会迷路方向。我的蛋糕哎，下面的观众们快点受伤，让你的泪落在我肩膀，大家一起来，让你相信我的会看见幸福的所在。好，然后这时候很重要，一定要往后转，然后要这样子给大家一个背影，很好玩吧，然后再转过来，雨和云渐渐散开，洒下一片温暖。我们找到你叫失忆者朱夏天，如果把失忆两个字划掉，你想用什么字？两个字我没有办法给两个字吧，但是我想说的是，就是负能量也是一种能量。曾经听过这个四个字，我觉得蛮好，叫逆境菩萨，就在逆境中才能产生正确的思念。你觉得是西门成就了朱孝天，还是朱孝天成就了西门？我觉得是观众成就了西门，不是我并没有成就任何事情。我一直觉得所谓的 F4 的成功，它只是一个运气，它并不关乎我的实力。拿掉这些幸运之后，我是什么？我需要重新再找。找到了多少？一点点吧，现在。对，至少我觉得四十而不惑，是我很高兴知道我是谁，我现在比较确定我是谁，跟我想干什么。通常到这时候已经没气了。所在。谢谢大家，谢谢，祝大家有个愉快的夜晚，回去的路上请小心，谢谢大家，注意安全，我们下次再见。让你的泪落在我肩膀。